到这种爪子的小猫，千万别养，不然你会得到一个超级粘人精。一、爱心型，这种小猫粘人爱撒娇，眼里只有你和吃的，关键是你怎么弄它都不会生气。二、饭团型，这种小猫就是你的贴身保镖，正义感十足，给你满满的安全感。三、火箭型，这种小猫探索欲极强，喜欢扒拉东西，对新鲜事物特好奇。四、米粒型，这种小猫既温柔又胆小，但是对主人很忠诚，遇到这种小猫一定要一起出动哦。五、富士山型，这种小猫像个高傲的小姑父，自信满满，觉得自己才是主人，但有需要时可能会来讨好你。你家猫咪的肉垫都是什么形状呢？